然后 turn 上出攻队基本上是小了，那就再跟跟看，如果有 all in 就开快了。对，那有点尴尬，因为在打牌里面如果能打飞对手的一些低权益的牌，因为毕竟多人底池嘛，是，不要让对手嚼太多，直接收池也挺好的，好，那个池也已经蛮大的。我的 Pedowski 选择 Pocket Kings all in， 我相信他准备要开演一个很痛苦的表情。他这个勾石也不错，害怕的表情。可是勾石没有同花。嗯，这同花我觉得同花是可能 call 的概率更大一点，现在看他怎么抉择。面对一个加注，一个 3bet all in， 你来选择。那决胜库还是应该选择跟注，因为对手 all in 的对的尺寸并不是太大，23个。对，我们的王军特别的逗，干来了说你来，算了你来。Yeah, every time. I think I'm like 0 for 10 this tournament with kings. Tens, maybe you chop it up.啊，有玩家问为什么在短牌中勾十这手牌是这么的强大，我一个小小的例子就可以解答这个问题，就是你在整副牌36张中去掉勾十2张牌，剩下34张你随便去挑3张组成一个 flop， 你看看勾十是会形成怎么样的一个牌面，就是你整副牌都给你，你随便挑3张放到牌面上，怎么都会跟勾十有点关系。Jason Queen 的二子图案变得非常非常的多，对，双头顺带 one over card 带 flush sword， 对，还是一个46开的对抗。Money come. Okay, need an eight. Money come. King, the ace to the club. Eight king, ace club. Short back. 哦，十勾又赢了，对，十勾又赢了。十勾啊，十勾怎么七啊？不了了。Oh my god. 他不气呢，就把牌。That was it right there, boys. That was all she wrote. 他就很难受了，他起来对吧？对吧 ？That was for like 11 million or something. 十勾真的是非常强，因为真的是任意一个 flop 都能跟他有搭嘎，都能跟他有关联。你整副牌任意挑三张，你都挑不出三张能让十勾完全没有概念的牌。What a beautiful turn.有啊，那个666，666有。当你666的时候，对手也会 miss 很多啊，啊。对，666对于大家来说都是一样的，就是你不会被对手落后太多。毒王，啊，我们毒王来了，穿着我最想要的外套。可以看到我们的曾经叱咤风云的毒王 Tom DeWong。这是一位曾经领先过一个时代的牌手。是。算是一个时代的一个标杆，对，一个对。我记得在我刚学牌的时候，再往前推几年，我看到那些视频都是整个世界牌坛都是他和 Phil Abbey 对啊，双子星一争天下，两个对打，对对对。而且就两个风格就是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一个是紧胸，一个是超胸，对，一个是紧胸，一个是松胸。甚至可以说是丰胸，是丰胸，对对。他们德旺曾经以，就是曾经以远超这个时代的松胸程度对著称，跟他打牌就时代的这代表的指标性了，对，跟他打牌就仿佛面对狂风暴雨，你任何一次下注都可能遭到他的随机性的对抗。好，我们的 chip leader Rick Mo 拿到了一个 case 同花，一个不错的起手牌。那他是 chip leader， 那现在选择加注，选择3.5，对，选择加注挤压。那Jason Kun这个 pocket seven 会选择跟注吗？我觉得77。选择防守，因为 Chip Leader 现在后手很深，后手很深，而且后手有绝对优势的位置。对他隐万众众赛的隐藏赔率还是蛮高的。
那我觉得这边Chip Leader 是不是要试着下注来直接获取底池呢？因为这个 case 来 check call 的话，也不会说不好，可是因为没有会丧失了主动权。对，因为没有后门花，所以它的发展性比较稍差了一点点。现在我们的 Red Moon 现在在考虑要下多大的注码呢？在85万的底池，下注了47万5。好，决胜 Queen 改牌。Chip Leader 在枪口位弃掉了后50%的牌，80 off。对，这手牌在长牌里面是正好介于50%。好，我们的王军和 Pocket Kings， 拿到了。这个应该选择加注个，可是平常王军加注的 size 比较小，正常来说这边应该加注了30-35万，他之前都加25万，2.5BB 一样。选择加了50万。哦，这次加的比较大一点，50万。哦，那这 A 勾牌，是一个会抵抗的牌，没有错。可是现在王军加的 size 比较大了一点，而且王军很少加注的。对。所以我觉得 Jason Koo 应该有做一些调整。对。做了一个 nice fold。对，如果是小一点的话，我猜他应该是会跟的。对。拿到了一手怪兽牌，然后成功收下了这个底池。You know what feels extra good, Jason, is on that all in, is everyone was champion. 我们的 Phil Avey 是会来的啊。Just busted. Yeah, for sure. I guess it didn't work that way. Against me. You guys were like, yeah, let's fucking get him out of here. I was definitely cheering for myself. Honestly? Yeah, I know. I mean, come on.You guys are all thinking, please. 好，现在是韩国时间的凌晨2:08，这里继续由阿童和大亨为大家带来传奇扑克 Super High Roller 系列赛2019年济州站100万港币买入的短牌 Final Table， 目前还剩下5名玩家。我们今天会把这场比赛播完。就是选手们打到夺冠，分出冠亚军，我们也会一路跟进，哪怕是打到天亮，我们也会坚持到底。好，我们可以看一下这手牌。杰森·昆是拿到了一个中对子。我们的 Chip Leader 拿到了一个底对，做了一个30多万的下注，35万，那直接盖牌。我们的杰森克，我们发现他的打牌风格，我这两天观察下来，他可以经常拿一些中强就中高度牌力的一些牌获取中端对手中端 range 里面的一些额外的跟注，就很多玩家可能会倾向于拿强牌下注去找弱牌的价值。嗯哼，啊，他是一个可以拿
强牌去拿次强牌的价值，拿次强牌拿中等牌价值，拿中等牌抓的把对手弱局抓得很准。对，拿中等牌去拿对手弱牌的价值的一个玩家。所以这样的高水平的玩家，他们拿价值的能力是非常强的。这种玩家往往是不显山不露水，但是就一直在慢慢慢慢的积累筹码。我们的杰森昆中了三条，是不是又来 check 了呢？哦，这是选择的下注，对，混合一下他的前置位下注范围。Potoski 应该是没办法继续，虽然有一个后门花的机会，可是在有人下注有人跟注的状况之下，这边应该是他选择挤压。这个如果是打长牌的话，我觉得就还 OK， 因为有一个后门花顺的机会。那这边其实就稍微比较激进了一点。他选择跟注。那么我们的八九卡十胜是直接被打盖了。那这边 Potoski 这边被扣下来，他应该也有心里也有个底，说对方是有三条的，因为在这边一个对子是跟不太下来的，对，蛮难扣的，而且七和勾组成的就是两头买顺不多，对啊，没有两头买顺，对啊对啊，没有两头买顺，所以他这边 case 我相信他应该要选择拿一个 free card 了，因为这边都被跟下来的话，对，能拿 free card 可能会就比较好一点，因为 case 知道能在 flop 对方是不会拿一个纯卡顺去这样子打。去跟住了，对，去这样子跟住。那么面对一个 race 之后，这里超对都很难扛，那么大概率是中勾，啊，那么他可能是得三枪或者甚至说两枪中的才能打下来。这里如果他要选择去偷的话，他的代价太大，不划算。偷下来也给他逮住。Kicker 的问题，对，因为 Kicker 全部都在上面。对啊，他应该是没有输给勾八的 Kicker， 因为比八小的 Kicker 六七九全在上面，比八小的六七都在上面。我们看到特别的有意思，哦，这里拿到一手非常非常好看的牌，选择 limp， 对，我每一次看到这手牌都会手心微微啊，这里一手 cooler，oh，对，一手 cooler 没办法，选择一个四十五万的家族，那泼妇应该六十五万，六十五万，那打光了，应该非常的开心啊，打光了，然后后手是到后手只有两百万而已，总共只有两百万而已，面对对手这样子一个加注，他是很轻易的可以选择 all in， 因为他也明白对手这个时候已经套池，对，那是一个秒 call， 他看到对手是 A 的时候没冒，我觉得导播很强，对，就是那个镜头真的抓得太棒了，对，就抓到了这样子一个表情的一个瞬间的那个微表情，真的是导播太厉害了。眉毛一条，What？
15,000. Okay, good, cover. 好，我们的 Podolski S King 对上我们的泼妇的 Aces。So good around there. 哦，稍微有一点机会，稍微有点机会。That beats happen. 13%，对。You pulled the king. I didn't. I had an ace. No. Yes. 哦，牌面没有。黑桃，黑桃 A 在泼妇的手上，他的 AK 是没有黑桃，那只剩下两个 outs， 两个 outs。A A 那肯定这种牌肯定是这么给我打出来的。两个 outs， 根据三六法则，它有2×3，6%左右。那这里屏幕显示7%。啊，我看到我们的刚被淘汰的 Richard Young。要回到赛场看一看赛事的进行。我们的 Podolski 现在变成桌上的短马，对。那这手库勒是很难逃掉了，在这个马量基本上逃不掉了，对。打到比赛的后期，运气的重要性开始稍微有一点凸显。我们不否认打牌是需要运气。但是我们你要靠运，你要打到，要靠实力打到需要运气的阶段，所以前期你要拥有实力才有办法使用，对，等待运气的降临，对，只靠运气是打不到后面，对。我觉得运气就是东风，而实力就是你为迎接这股东风所准备的一切准备。你只有自己本身拥有了强大的实力之后，当运气来临，你才能抓到这样子一个机会。对，机会是留给准备好的人。对对对，我深深的认同这句话，机会一定是只会眷顾有准备的人。如果你没有实力，你拥有再多的运气，你也会一次次的浪费它。而有实力的人，往往只给他一次好运的机会，他就能绽放出自己的光彩。所以你看 Justin Bonomo 去年2018大放异彩，2017对，去年是2018了，没有啦，是2017，2018是那个 Alex Foxen。 可是我说去年2018的前半年啊，他不是赢2000万吗？没有，是在2017整年他赢了3000多万。是2017吗？对，2017横扫天下的 Justin Bonomo，我一直以为是2018，因为我是去年在遇到他的、啊，我去年遇到他 WSOP 他拿 Hands Up 的冠军啊，是什么比赛 ？WSOP 10,000块 Hands Up 的冠军啊，是10,000块的啦，他之前是赢了那个三个就是超豪啊，是$1,000,000买入的那个哦，一滴水。他也赢了那个超级碗，哦对，可以看一下。我记得很精彩的是17年最后的时候，17-18交界的时候，那段时间，他跟当时16年的风头正劲的 Fede Holtz 是打了一个单挑冠亚军对决，在那场单挑里面，他表现得非常出色。Justin Bonomo 现在 GPI 世界排名第5，对，还没有更新他刚刚拿到的那个冠军，更新之后会更加高一点。你看的是19年的 POY 吗？三年的啊，三年的就总白总榜。看到这手牌，我们的王军在前置位选择跟注。这里三百嘛，这里三百，这里应该黑板，黑板满头了。他用一手 K 圈杂色。好嘞，
面对一个整整400万的 all in， 那 K 圈这里是很难 call， 持注比太差了，太差太差了。没有啦 ，Bonomo 是2018了。No skip， I have the nuts。一滴水是2018。Big one job 第一名。2018去年的事啊。2018吗？对，2018了。是2017吧，2018啦，因为他去年才变成我的偶像的，所以我记得很清楚是2018。AK 反正两样的，所以低位为什么要打呢？低位超级晚是2018赢的。低位哦，哎呀，那打五六十万门来了开没有 AK？ 低位不怕。哦，真的是2018，今年2019嘛？哦，2019了，对，因为今年2018，2019了，对，今年2019了嘛。他去年这个，他是从2017的下半年到2018的夏天，夏天对。好，我们剖腹这边有一个 S Queen， 选择加注到四个底注。S Ten。只不过现在你四百五百，一共多少筹码？一共五块钱，2430。两边430，现在筹码最多是他了。好，我们场上一样，剩下五名玩家。如果在第五名出局，可以获得610万港币。我们的冠军将拿到2230万的港币奖金。我们王军把 Pucky Seven 直接盖掉。T， 搞被 T 嘞。那我们现在比赛已经进行，准备要迈入12个小时。然后有我们的聊天室有人问说，喜欢 Stephen Chuik， 他有来济州岛吗？有，有。有 Chuik 跟 Bonomo 是我两个最喜欢的职业牌手，他也有来。这个牌，可能在前置位加注到30万，六个前注的加注。这 Ricky Moves 拿到了一手蛮强的 A 勾。在五人桌的时候，面对这样子一个加注，他已经思考了接近一分钟。那因为他们两个都是深筹嘛，我觉得这边 A 勾做一个 three bet 好像不错，可以加注到一个，比如说95万。然后他选择加注到超过100万，应该125万。其实我觉得这个加注一这个筹码比不错。那天我聊跟带观众聊到，你加注到对手的五分之一到六分之一左右，哇，这个加得更大，这加注大概是四分之一左右。对，那对手这边是没办法做任何的 bluff 的。对，对。的确，加注在双方都有深筹码的时候，在翻前加注到对手筹码的六分之一，是很难让对手有一个炸胡的空间的。盖掉79，那换我们的泼妇拿到一个 S Jack。
这边有观众问说，第八、第九名是多少钱呢？是一百多万。第八名是220万，第九名是220万，第八名是270还280万吧？就刚好第九名蒋劲轩跟第一名大概是差10倍。10倍，对。Podolski 选择 all in 8.5个底注，那泼妇这边有机会跟注。因为 all in 的并不是说太大，是有机会跟注的。如果他是最后一个玩家的话，跟注机率会更大。现在可是后面还有一个 hijack 在跟着 limp 的 chip leader， 他有可能会选择不要冒这个风险。不过在这里，如果他选择接下这个 all in 的话，那应该出于到 ICM 的考虑。现在 Podolski 又在演哪一出戏，还看着旁边这样。对。因为后置位也挺难跟的，除非是拿到真正盖不掉的 top range。在一些 ICM 很大的极端情况下，是 KK 也是可以在三人底池放弃的。我想看镜头，赶快带回 Podolski， 我想看他现在是什么样的动作。啊，选择 all in。好，我们看到两家进入到一个对抗。我相信，泼妇这边 all in 应该会有一个原因啊，因为其实如果 Podolski 这边有一个十勾啊勾圈啊，其实也是蛮有觉得 all in， 他觉得 AJ 其实有机会是统治对手。对，因为这里对手是有很多勾十的组合。对。在这个盲注结构下，他的勾十是会打出来的，是会打出来的。来看一下，有10%的 chop 可能。哦 ，A 勾中了。A 勾现在一棒一棒了，对了。一半。那现在有50 46 50，一半一半左右的胜率。对，过河的牌除了勾之外都挺好的。那依然是有4张10、3张圈和3张 K 的 odds。10 King 看一下。10 King 4路嘛，10 King 4路。好，没有发出来，发出来，我们又失去一名玩家，对的泼妇，拿到了210万的筹码。那我们也恭喜我们的 Podolski 是拿下了这场比赛的第五名，也是有610万的奖金，对，610万港币，非常的丰厚。非常的可爱的一名玩家。咩四个嘅一个你点用四个啊？四个又即入四强啦系嘛？对。十八个。红色的手机壳非常的鲜艳。旁边这个是曹睿。对，我们看到镜头给到啊，之前被淘汰的曹睿和我们的四强一点啊 ，Wang Qingyang。又争过了。打够六分钟商量咯，可以打落。赢下这手牌之后，我们的来自马来西亚的泼妇是拿到了28%的筹码，目前138个前注，排名第二。好，我爸这边选择定配一个 Ten Jack。啊，我们的王军有一个 S King， 会做加注呢，还是选择直接 all in 呢？选择一个我们没有猜到的 limp， 打翻后。那目前他是拿到了顶对顶踢，一手还算不错的优质牌，有很强的双头卡顺。
王军选择在35万的底子下注了20万。那我们的婆婆有一个双头顺，双头 nuts 卡顺，而且还没有 flush 做，所以这个石勾在卡出来是非常的、非常的对，非常的舒服，因为他卡出来就知道自己是大的，不会因为有花面的存在而使得自己有软 odds。如果发出一张 K 的话，我们的 action 就会增加了。对。哦，这张牌对泼妇算是非常的不好。对，这一切应该会对一个大的下注弃牌，他的后手依然有660万的筹码。哦，这里他选择 check 隐藏牌力，River 被揍了、River 拿到了9。River 拿到了9，哦，继续选择 check。在出公对的情况下，打的前置位的魔法显得非常的谨慎。Open。哦，两位玩家都选择，都选择 check check， 买就 K， 我就那什么，我们就上当了。哇，明知道你石勾，我给你买买就可以了。哇，这个王军真厉害，打得非常的敏锐。买就 K， 没买 K。哇，把我们的杰森控都已经惊呆了。买就 K。惊呆了，我们表情好呆萌哦。But a good result overall. Not that good. I was in for 4 buy-ins, so I didn't, it's not all profit. So I would say it was fun, but it wasn't like, you know, it's not that sweet or anything. So you don't play too many tournaments these days, but you do love the Triton events. What is it you like about these events? They just know how to, they know how to treat the players. They know how to, create a good environment.I think Richard and Paul, they're both really good dudes, and I just like being around it. So that's why I come. And I would encourage anyone who's thinking about, you know, dipping their toes in, to just do it, because it's a good time. And you used to play quite a lot of cash game in Macau. Did you have experience against Paul and Richard? Yeah, I've maybe known them for 5 or 6 years. So played, you know, over the years, played a bunch of games. Have you got any energy left in you for a bit more poker, or is it bedtime now?Definitely bedtime, and tomorrow, you know, maybe I just don't want to see any cards for the rest of the day. I don't know. We'll see how in the morning. Congratulations on Deep Run. Cool, thanks Gabe. 我们简单的接受一下采访，得知一个很重要的消息，在这场比赛中，100万港币的买入的比赛，我们的 Podolski， 对，我们的 Podolski 是买入了整整4手，4手，那么小赚200万，对对对。它的成本就有400万港币，对吧？我是非常喜欢他的表情，他特别的呆萌。买了就是买一个酒，对吧？这里继续为大家带来的是传奇扑克2019年济州岛站 Super High Roller 系列赛。100万港币买入的短牌 Final Table， 目前我们还剩下4名玩家在角逐最后的冠军。我们的冠军可以拿到整整2200多万的港币奖金。那这边一对一的状况，我觉得，我觉得这边很有可能加注做一个 ISO， 让对手比较难打一点。那 JQ 也是一个蛮好的骑士手牌，而且还是同花，对，而且是两位都是深筹码玩家，利用位置优势拿下了底池。还有一分钟啊，是吧？还有一分钟。What time do we come back tomorrow？ 刚刚那手牌就说到 ，Not yet to be discussed。OK。为什么在 River 的牌面上两家都不打？在 turn 上，王军选择用他的顶3条 KT 角过牌，是为了隐藏牌力。
这样子在河牌不出一些危险的买顺结构张，他是可以完全下一个重注去勾引对手拿一些小的击中去抓他的击。但对手在这个范围里面是有十勾这手牌的， River 的这张九是使牌面出现了顺子的可能性。王军这边好像要试着偷底池的感觉。Raise 到五十万。看来阿童眼光算是蛮准的，王军好像越打越上手，对，越打越上手了。这场比赛我们进行到还剩四位玩家，前注来到六万，庄位十二万。目前场上的领先者是拥有146个前注，878万的筹码，来自俄罗斯的 Rekimov。可以看到我们的下一名第四名被淘汰的玩家也将得到790万港币的奖金。这场比赛一共吸引了81手买入，包括所有的重买一共是81手，前圈是前九名。对，这场比赛是无限制买入的比赛，可以理解为投币再来，每一次100万港币的买入可以为你带来三手筹码，三发子弹。我们稍事休息，待会回来。对，我们今天是已经结束了，好像刚刚打的是最后一个级别，由于已经打到了非常深的深夜，所以我们赛事主办方决定保存现在他们的筹码进行装袋。那明天下午北京时间1:30继续为大家带来传奇扑克系列赛的解说。那各位观众晚安。